清楚怎么摔的了吗？分解教学来了。那说说钩子啊，为什么叫钩子？它要的是腿撩腿勾起来的。看啊，手牵带，脚上哪儿？对方脚前，不是裆里，上了裆里，你这钩子就撩出来了。一定要有距离，满足什么？满足你撩这下的距离。你都贴这么近了，还怎么撩啊？撩不上近了，人在这儿呢，撩起来了。啊，一上。看，满足你上了的这个劲儿，那就不对了啊！我做一个啊，人家给你摔着呢，哎，都这位置了，不能使钩子吗？一样，这把手都不给你，哎呦，这我怎么使啊？看，一带手，或者你找他去也行，一晃步，一样可以撩起来，啊，一只手也行。